年和吴谨言上演了年龄差距较大的爱情故事，您是怎么看的？对，我觉得对这个年龄跨度来讲，其实我一直觉得这个都不重要，说实话，因为每个人在这感情里面，他寻找自己的定位和对爱情的理解都是不一样的。他在每一个感情的范畴里面，他如果是舒适的而且享受的，那就是最美好的爱情，不管他的年龄感有多少。因为我们其实生活中也看到了有各种年龄层次的一种恋爱的一些案例哈。我觉得只要他们开心和幸福就够了。这个周远和这个白小璐他们的年龄段看上去是有一些差距，就大叔啊、萝莉啊，像这种一个组合哈，但是他们在一起很开心啊，就够了。然后而且相互激励、相互帮扶，而且相互给予，这个东西我觉得在爱情当中是最美好的东西。这次跟吴谨言的合作感觉如何？给他的演技打几分？十分满分啊，我觉得他要在八分以上。因为我真的觉得他很棒，而且很用功，并且他会有很多灵光一现的东西，那个东西我觉得对演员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而且他不古板的按照剧本的一字 一句的去给他说出来，而是他把这些想说的话和表达的内容转化为自己的理解和思维，用自己的话说出来。我觉得这个是对于年轻的演员来讲很多人是做不到的，但他做得很好，而且跟对手的这个配合度是非常非常高的。我觉得很棒，真的很棒。通过这部戏你们两人也变成好朋友了吧？我们相处得非常好，非常融洽。如果大家演对手戏，尤其是演这种亲密的关系的这种人物关系的话，我觉得两个人的关系生活中也一定要很融洽，因为这个东西就潜移默化的很多细枝末节的一些细微的东西会直接带到你的角色当中来，就这个东西是你演不出来的。他会经常很自然的做我的摄影模特，他就很爱臭美，然后我也很爱拍啊，有时候我就会老是抓着他去拍照，我给他拍了很多照片啊，他也很喜欢，我也很觉得很棒。剧中有安排你们的吻戏吗？关系这么熟，是不是也会影响吻戏的发挥？有，老吻不上，哼，老笑场，老吻不上，老笑场。爱奇艺娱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郭晓东，很高兴能够在这里跟大家见面。慢点吃啊，别噎着。对，我今天做一个正式的，对这个说一个，很多人问过我哈，我确实觉得表演没有对与错的，这表演就是不同的表演方式、表演风格在不同的载体里面，有的。比如说古装戏的表演方式和现代戏就是不太一样，现代戏的生活剧和偏就是偏那个类型剧又不一样，就是表演方式，我觉得首先是导演对整个戏的这种表演风格的一个把控，是要求是也是挺重要的。比如说像他演的这个人物本身，他定位其实很有色彩的一个人物，他就是一个编剧，然后一扎一呼的。我个人觉得其实演得挺好的，我个人觉得还是演得挺好的。那么这部戏您的合作对象是吴谨言，这部戏我看完是去年五月份拍的，那时候好像延禧攻略还没有播，是不是？没有。就是当时就是为什么会安排你们俩合作呢？当时我确实说实话我不太知道吴谨言是谁。那么这部剧拍完了好像就延禧攻略播开了，当时还没播完，还没拍完就开始放了。然后你当时你有感觉到就是一种变化，你有追这部剧吗？没有。对，当时那个吴谨言还在自己每天在追剧看，我还说哎呀，我说你有什么好拍，赶紧把这戏拍好，我经常跟他开玩笑啊。快拍完了之后，这个戏好像开始放，正好我们拍完了，这个戏就一下子就火起来了。后来我跟他演戏的时候，我觉得，哎，这女孩我觉得很有灵气，演得挺好的，我真是觉得她演得挺好的。只不过大家的表现方式啊，就人物的性格特征，可能她表现得更外化一些。我的呢，这个可能就收敛的，所以大家有时候我知道你要问什么哈，可能大家会觉得，哎，她是不是太浮夸呀，表现太夸张？好的，他人物的性格的变化，包括每一场戏的这种丰富性，我觉得他都有，我觉得都有的啊。
所以我其实我觉得我很喜欢他的表演，因为很多很多演员其实是做不到这种丰富性的表演的丰富性。在这部剧中，你们两个人的合作，然后有很多观众会喜欢，然后觉得这是叫跟你起的名叫百元 CP 百元夫妇。然后但有的人会觉得不合适，而且没有 CP 感。就您对 CP 这个概念是怎么的？我到现在不知道什么叫 CP 感。CP 感是不是就是说两人在一起看上去很合适？对，就是这种和谐吧。我觉得我跟他很和谐呀。没有不和谐，我跟他很和谐，但我们俩相处得非常好，我天天给他拍照片，我喜欢拍照，我在每个戏都会给很多人拍照，我给他拍照，他也很配合，包括演戏的过程当中，在戏里的我觉得人物关系、人物的所有的就是大家演起戏来的那个感觉，我觉得都很好，